嗨，我们现在在星耀张仪，那后方呢就是雨漩涡，高达40公尺高的雨漩涡。在后方这边你也看到，这边还有捷运通过，所以说会有影片呢，其实你会看到有捷运通过的地方。这边呢，我们就是从 Terminal 3走过来，其实 Terminal 1、2、3是会走到这个地方。那这个星耀张仪总共有7层楼高，从 B 度到5楼。那这边呢都有很多新的景点，是今年2019年4月开幕的。这后方的雨漩涡啊，就是这星耀张仪最棒的景点，最知名的景点，一定要来哦。在我后方呢，就是星耀张仪机场的瀑布，所以啊，这边它都有灯光秀，我也会有影片给你看灯光秀，所以在7点半、8点半、9点半、10点半、11点半这个时间呢都有灯光秀，所以啊，这边在灯光秀等待同时，它会做一些光影的变化，你可以来这边看看哦。